领先一位，刘涛仰杆双尾，漂亮！哎呦，你看看这个球妹，哎呀，你看，第一位上场的是刘冰，加吊尼战队率先上鱼，势如破竹的镜头。第一场20-17领先三位，3、2、1。第二棒上场者刘涛，开始连杆比分直接拉大。对手重量成绩33，以5斤的优势险胜。第三棒王礼彤。5、4、3、2、1，目前最后关键一棒还是王运动员各就各位。5、4、3、2、1，最后尾数81-81，恭喜加吊尼战队赢得比赛。